光天化日之下，你一个大老爷们儿欺负人家弱女子，丢不丢人？就是。英雄，饶命啊！滚！是，是是。多谢姑娘出手相助。可今日我已上了花轿，是非嫁不可了。就算逃回娘家，也是一个被退婚的嫁娘，今后没有颜面做人，这是我的命，我认了。姑娘的好意我心领了。请回吧。哎，新娘子，姑娘，别勉强了吧。为什么要乖乖认命啊？明明是我们女儿家自己嫁人，凭什么不能自己做主？真是好不公平。女儿家真可怜，婚姻大事连自己的夫君都没法选择，难道不应该挑一个自己心爱之人吗？心爱之人呀，我还有急事要办。姑娘，你先多保重，我先赶路了。那个白马少年何许人也呀？这紫袍小将真是又俊俏又威风。紫袍？嗨，什么紫袍绿袍的，你都跑了这么多路了，快上轿歇歇吧。啊，不行，我正高兴呢，我还没玩够呢。哎，公主，你不是，呸，我的乖女儿，你等等我。哎，跟上跟上，乖女儿。